现在来开始解一些 log 的方程式。这是第一题 ，log 3x 再加上 log 3x 减5等于1。好，在这里呢，我们看到的是等号左边有两个 log 相加，然后 x 这个变数呢是在 log 里面，所以你碰到 log 方程式里面有 log 的时候，首先第一件事情不要急着去解它，你现在告诉自己说 ，OK， 我们的 x 的范围应该在哪里？因为我们知道 log 这个函数，它的定义域是大于0的，所以我们必须要保证这个 log 里面的东西它是大于0的。所以首先第一件事情，我们要先去看 ，OK， 我们的 x 它的范围到底在哪里？这个等号的左边有两个 log， 所以我们分开处理。关于第一个 log 呢，我们知道 x 必须要大于0，这是根据 log 的定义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二个 log 3，然后 x 减5。在这里呢，我们知道说 log 里面的东西必须要大于0，这就告诉我们说 x 减5怎么样，必须要大于0。所以这里我们会得到 ，OK，x 必须要大于0。根据这两个关系，我们知道我们最后的解必须要同时大于0跟大于5，所以就告诉我说 ，OK， 我们的解它要怎么样？必须要大于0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的前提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看怎么去解这个方程式。好，我们习惯呢，我们把变数放在左边，我们来右边呢，我们来放 log。好，这个是题目。在等号的右边，它是两个 log 的相加，等号的左边呢是没有 log 的东西，所以我们习惯呢，把右边的 log 把它集成一个。怎么做呢？这里是 log 的相加，相同的底，那我们知道 log 满足这个关系，就是 log 以 a 为底的 b 加上 log 以 a 为底的 c。我们知道 log 的相加会等于相乘之后的 log， 所以在这里呢，我们这个等号就变成什么呢？log 的相加会变成相乘之后去 log， 变成 x 乘上 x 减5。所以这里告诉我说什么？一就等于 log 3，然后 x 乘上 x 减5。接下来下一步是什么？我们要把 log 去掉。怎么样把 log 去掉呢？很简单，我们这里是以3为底，所以呢，我们把这两个数字放在以3为底的指数上面，我们自然就可以把 log 去掉。好，等号的左边是什么呢？就是3。右边呢，3跟 log 可以消掉，所以右边剩下 x 乘上 x 减5。好，那我们整理一下这个式子，3它等于 x 乘上 x 减5，它变成 x 平方减去5x。好，稍微处理一下，我们会得到 x 平方减去5x 再减3。这是一个二次多项式。好，我们知道它的解是什么呢？我们利用公式解 ，x 等于负 b 加减根号 b 平方是5平方，再减去4乘上 a 乘上 c， c 是负3。好，我们整理一下，5加减根号，好，根号里面东西是多少？25再加上12，25加上12，就变成了5加减根号37，好，除以2。好了，
这告诉我说哦 x 等于5加减根号37除6，这是我们的解吗？不是，不要忘了我们的解必须怎么样？要大于。那你就说哇，那我这两个解哪一个大于5呢？其实你注意看哦，从这里我就已经知道说什么 x 它等于5再加减这个东西，这个东西是比5还要大，因为它是5的平方再加上12，开完根号之后会大于5，所以这里可以写成5加减一个比5还要大的一个东西。那如果我们取加的时候，5加上一个比5还要大的东西再除以2，那上面这个数字会大于5。相对的，5如果减去一个比5还要来的大的一个数字，再除以2的话，它会是一个负数。但是我们要的是这个解必须大于5，所以这告诉我说 x 怎么样？只好等于5再加上根号37除6。OK， 当然你可以从数字直接去判断，但是如果数字太难看的话，那我建议你可以使用这个方法来直接判断，会比较快一点。OK， 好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二个题目，它是 x 然后 log 以2为例的 x 等于8乘上 x 的平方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题目怎么做。在这里呢，等号右边是一个多项式，等号的左边呢，它是一个指数函数，再加上对数函数。当然了，跟第一题一样，我们碰到对数函数的话，我们要去判断 x 的范围在哪里。但是呢，在这里我们还有一个限制，就是什么呢 ？x 这个 x 所在的位置，它是在指数函数的地方。那我们知道，对于指数函数来讲，这个 a 必须要大于0，所以这告诉我说什么？所以这是第二个，如果是1，比如说以 b 为例的 x 的话，那这个 x 必须要大于0。所以呢，第一个对于指数函数来讲，它的 a 必须要大于0；对于对数函数来讲呢，这个变数 x 必须要大于0。所以我会有什么？关于等号的左边，这个函数对于第一个 x 来讲 ，x 它怎么样？必须要大于0。对于这个指数来讲，它是 log 函数，所以呢 x 怎么样？也必须要大于0。所以这告诉我说什么 ？x 必须要大于0，这是我们解的条件。这是我们解的条件。OK， 现在我们开始去学怎么样去解这种方程式。让我把题目先抄起来。8乘上 x 平方。好了，你看，现在这是我们的题目 x 的 log 2x 会等于8x 平方。这里比较麻烦的是你的 log 出现在指数的地方，我们要怎么样把这个 log 从指数的地方拿掉呢？很简单的想法，我们学过的是 log 函数 ，log 函数会有这个条件 ，log 以 a 为底，比如说 b 的 c 次方，我知道，我们这个可以把指数怎么样拿下来，变成 c 乘上 log 以 a 为底的 b。我们用这个技巧呢，我们就可以把 c 指数的部分拿下来，变成一个数字再乘上这个 log a of b。所以在这里我也可以一样，我两边把 log 摆上去，但是我 log 要摆多少呢？我们这里选择摆 log 2。为什么要摆 log 2呢？等一下你就知道了。我们来看看。所以我两边放 log 2x 等于 log 6为底 8x 平方。好，在左边。我们知道这个变成什么呢？我们可以把指数拿下来，变成 log 2x， 再乘上什么呢？不要忘了这边还有 log 2x， 所以这里是乘。等号右边是什么呢 ？log 2，然后 8x 平方。我们可以这边稍微处理一下，它是 log 以2为底的8，再加上 log 以2为底的 x 平方。为什么呢？我们知道，因为相乘的 log 会等于个别的 log 相加，所以我会这关系。再来，关于第一个数是 log 2 8，这个东西呢会等于3，因为我们知道，8是2的3次方，
所以等号的右边呢，首先就是3，再加上什么呢？这里也是一样，我们可以用这个公式推到我们把2摆出去，2乘上 log 1/2的 x。好了，你看这个式子就变成了什么 ？log 乘 log 加上3加上2乘上 log， 所以所有的东西都变成 log 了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可以用这个技巧，我们令 a 这个变数呢，它等于 log 2x。那上面式子变成什么呢？变成 a 平方等于3再加上2个2乘上 a。好，整理一下这个式子，它变成 a 平方减去2个 a， 再减去3，它等于。关于这个式子呢，我们会有，我们看它给因式分解，变 a 减3，还有 a 减1，对不起 a 加1。所以就告诉我 ，OK，a 等于3或负1。但是不要忘了，我们的变数是什么？是 x。所以这里告诉我说，这边解 a 等于3或 a 等于负1的时候，我们要把它带回去。当 a 等于3的时候，这个 x 会多少 ？x 就是8。为什么？因为2的3次方它会是8。相同的，当 a 等于1的时候 ，x 是多少呢？是2的负1次方。2的负1次方就是1/2。好了，你就说，那这是我们的解吗？我们回头看一下，我们的解是什么？我们希望我们的解是要大于0的东西。在这里我们得到了2个数字，8跟1/2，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的解。所以我们的答案就是 x 它等于8，或者是1/2。OK， 这个就是这一题的做法。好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几何的题目。题目是这样：如图在圆内接四边形 ABCD 里面 ，AD 的长度 ，AB 的长度等于 AD 的长度，它们等于 A。好，我先写下来。然后呢，角 A 跟角 B 分别是90和105，所以这个是90度。角 B 呢，它是105度。好，我们的问题是什么呢？我们要问 AC 的长度是多长 ？AC 的长度多长？好，这是我们的问题。好，在我们开始解题目之前，通常我们习惯了先把所有可能的资讯全部都写进去。你就说，老师这边还有什么资讯吗？有，不要忘了，这是一个圆内接四边形。圆内接四边形一个最基本的特性就是什么？对，它们的对角呢必须是180度，180度。所以我们知道角 A 跟角 C 如果是对角的话，角 A 是90度，那角 C 自然也会是90度。同样的道理，角 B 跟角 D 呢怎么样？是对角。角 B 105的话，角 C 就应该是75度。好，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来开始解这个题目。我们把所有的资讯该写的写上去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怎么去解这个题目。其实我们把 AC 画出来的时候，我们就已经有个 idea 了。你看哦，原本是一个圆内接四边形的，我们现在画了 AC 之后，我们会得到什么？2个圆内接三角形，2个圆内接三角形，而且呢 ，AC 是这个圆的共边。对不起，是这2个三角形的共边。所以你要求这个三角形的这个边的话，我们可以用到什么东西呢？我们可以用正弦定理。为什么？正弦定理告诉我说，如果我有一个三角形，然后呢，这是它的外接圆。如果这个是半径，我们把半径叫 r 好了。然后呢，比如说这个角叫角 A， 它对边叫小 a， 比如说，那正弦定理告诉我说什么？2r sin a， 它必须等于 a。2r sin a 等于 a。所以你看哦，我们现在考虑三角形 ACD， 三角形 ACD， 我们有什么？我们有这个角 D， 它是75度，我们要问它的对边是多少？所以如果我知道这个圆它的半径是多少，那我自然就可以求出来。所以这个题目的 key 是在哪里？我们要问圆的半径是多少？
如果圆半径求出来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用正弦定理来做。那你说老师，圆半径是多少呢？你看哦，题目在这里告诉你说 ，AB 等于 AD， 它等于 A， 角 A 90度，角 B 是105度，角 B 105度就隐含的角 D 等于75度，所以这个角 B 的这个条件我们已经用了。剩下的3个条件会不会多了一点？它到底在说什么呢？我们来看哦，这边呢有 A， 有 B， 有 D， 还有一个 A， 有 A， 有 B， 还有 D。如果我们考虑用这3个点所构成的三角形的话，那这个圆依然是这一个三角形的一个外接圆。更甚者，这个三角形是什么三角形？直角三角形，因为角 A 是90度。再来，它是怎么样一个直角三角形呢？等腰直角三角形。所以我知道这个呢是一个等腰直角三角形，它边长如果是 A 的话，这个长度是多少？根号 2a， 根号 2a， 所以我把它写下来。因为三角形 ABD 为直角三角形，应该写等腰直角三角形。直角。所以我会有什么 ？BD 的长就等于根号 2a， 因为我们知道等腰直角三角形的话，它的边长比是1比1比根号2，所以 A 比 A 比根号 2a。好了，那你说老师，我如果知道了这个三角形的这个边长有什么用呢？有，这个三角形它不仅仅是等腰直角三角形，这个圆是它的外接圆的话，那我就可以知道外接圆的半径刚好是什么？就是 BD 长的一半 ，BD 长的一半。所以这里告诉我说 ，BD 的一半为半径。所以根据正弦定理，我们会有什么呢？我们考虑三角形 ADC， 在三角形 ADC 中 ，AC 的长度就是我们题目所问，它等于2乘上外接圆半径就是 R， 这时候外接圆半径是根号2除以2乘上 A， 再乘上多少呢 ？sin of 它的对角，它对角是多少？角 D， 角 D 是75度，所以是 sin 70。好，所以我们把它写过来。所以 AC 等于多少？2乘上根号2乘上 A，sin 75度是多少？这个要记哦，这是高中生必须要记的这个三角函数特殊角。大家平通常都会画三角形30、60、90等腰直角三角形1比1比根号2。sin 75多少？有没有会？我也不会啊，其实。不会怎么办？死，不会。把它挤出来。为什么是75？为什么？因为它可以凑出来。怎么凑？我知道什么？30。你知道多少？45。有角公式。所以不要背。你要背也可以啦。背了你到时候2、3年之后你要再背一次。我教你用到的。sin 的和角公式 ，sin 的 a 加上 b 等于什么 ？sin a 乘上 cos b 加上sin b cos a。你的老师怎么背？我也不会背啊。其实你看嘛，它都是 sin cos 啊。只是一个是 a， 一个是 b， 另外一个是呢把 b 跟 a 互换。那还有什么？它如果是加就把加进去就好了。所以在这里呢，我们就知道 sin 30 cos 45加上 sin 45 cos 30。经过我们用电脑计算的结果，
接下来怎么办？就算这个砍掉，得到根号3，再加上1除以2，再乘上。你说老师答案对吗？对了，我算过了，不要忘了，好不好？所以这就是答案。OK， 好，这是这一题的做法。接下来这一题很重要哦，很重要，把你1/2的笔给我放下来。我们来看这一题，为什么这题重要？因为这题是学测的题目，它是94年的学测题目。东西不难，但是你如果没有想到的话，那你就做也做不出来。好，我们来看题目是什么。你可以看到你的讲义哈，我就把图画上去就好。题目就不抄了。我们现在呢有一个三角形 ABC， 三角形 ABC， 然后呢角 BAC 的角平分线 AD， 交 BC 于 D 点，然后已知 BD 是3，CD 是6，而且 AB 等于 AD，AB 等于 AD。他问什么 ？cosine 角 BAC，BAC 好，所以我们的题目是把它写下来。我们问的是 cosine 角 BAC 是多少？对不起，应该是 BAD。好，这是我们的题目。好，这两个角是一样的。好，什么？很丑我知道很丑了，你就给大家看一下就好了啦，好不好？大概你们课本上有图吗？没关系，看一下就好了。好，我们来看怎么做。谁叫你把笔拿起来的？放下来，看一下，跟上面一题一样嘛，把资讯补起来。你就说还有东西可以补，有啊。好了，我们先假设这个是 x， 这个是 x， 这方边曲线，然后角 BAD 这个角把它叫西塔，好不好？我不想写那么多字。所以这角平分线，所以这个角叫西塔不是蛋哦，不是蛋哦。好，你看哦，这个三角形呢，3个边都有了，它是等腰三角形。这个三角形呢，它只有一个角，2个边，那第3个边长度是多少呢？知不知道？如果你随便画，当然不知道。可是很特别的是，这个是角平分线。来，谁告诉我，关于角平分线的性质，我们可以知道这边是多少？有啦，刚刚学过了。买啦，然后我写。来，我们这边可能要先 recall 一下 ，recall。如果我有一个三角形，然后呢，这个三角形我一样叫做 ABC 好了。AD 呢是角平分线，那我会有什么？看好哦。两边的比值会等于两个笔边的比值，所以我的意思是说 ，AB 的长比上 AC 的长，会等于 BD 的长比上 DC 的长。OK， 所以你现在看。在这个题目里面，我们已经知道底边的长度比多少，1:2嘛，对不对？那侧边的长呢？当然是1:2。所以这个如果是 x 的话，这个必须是多少？2x， 就必须是2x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把一些资讯都补起来了。我们接下来做这个题目。题目是问什么？问什么？忘了，加了，在这里。cosine 角 BAD 也就是 cosine 西塔是多少 ？cosine 西塔是多少？好，我们有三角形，有 cosine 西塔，有谁告诉我你想到什么公式？有三角形，有 cosine 西塔。OK， 好，没有错，就是余弦定理。我们用余弦定理。
好，我们顺便讲一下余弦定理的叙述。假设呢，我们有个三角形 ABC， 那对边呢分别是小 a、小 b、小 c。那什么是余弦定理呢？余弦定理其实是毕氏定理的，应该讲毕氏定理应该是余弦定理的一个特例。在这里呢，余弦定理说的是什么？它说的是 a 平方等于 b 平方加 c 平方，这个是毕氏定理的一部分。应该说这是毕氏定理，但是毕氏定理刚好是余弦定理的一部分。那剩下部分是什么呢？2倍的余弦定理嘛，一定要 cos 好不好 ？cos 什么 ？ABC，A 是什么？大 A。B C 好吗？背公式要这样子背哦，用你的口诀来背。毕氏定理减去2倍 cos ABC， 你这样子记完了。这个我国中的时候我就背过了，我背到现在都还记得。因为我数学老师不是啦，真的很好背啦，真的啦，很好用。好，所以关于这里，我们可以把 cos 给化简出来。cos A 等于什么呢？就变成 b 平方减去 c 平，对不起 ，b 平方加上 c 平方减去 a 平方除以2倍的 bc。余弦定理之所以很好的地方，就是如果写成这样形式的话，等号的左边只是一个角，等号右边是3个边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知道3个边，我就知道一个角。那你知道一个角的话，我就可以知道3个边的这些关系在哪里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回到这个题目，我们先考虑三角形 AB 珠。在三角形 AB 珠里面，我们知道 cos 西塔等于什么 ？b 平方加 c 平方减去 a 平方，所以是 x 平方加上 x 平方减去3的平方，再除以多少？2倍的 bc，2乘上 b 乘上 c，2乘上 x 再乘上 x， 所以我们稍微化简一下，变成2倍的 x 平方再减去9除以2倍的 x 平方。好，这是第一式。好，我们接下来看，在三角形另外一个三角形ADC 里面，我们一样会得到 cos 的值，所以呢，它一定是 b 平方加 c 平方减去 a 平方 ，b 平方是多少 ？x 平方 ，c 平方2倍的 x 平方，再减去 a 平方就是底边了6平方，然后乘上多少？除以2乘上 b 乘上 c。好，我们稍微化简一下，这边变成5倍的 x 平方减去66，36除以4倍的 x 平方，这是第二式。好，现在我们有1有2，它们都等于 cos 西塔，所以很简单的，我们就把1跟2合起来就好。所以我们把它写在这里。把1、2，我会有，在1的式子里面，我会有2倍的 x 平方减去9，然后除以2x 平方。2呢告诉我说什么 ？cos 等于5倍的 x 平方减去36除以4x 平方，5倍的 x 平方减去36乘上4倍的 x 平方。好了，同学说。哦，老师，我会解，我知道你会解啊，不要解，为什么不要解？我们要求的是什么？题目是什么 ？cos 嘛，没有人叫你解 x 啊。你说老师 x 解出来 ，cos 就出来，我知道 x 出来 ，cos 就出来。可是你看到了没有？你的 cos 啊，比如说从2来看，你要怎么样知道 cos？ 对了，我知道 x， 我可以知道 cos， 但是我不需要知道 x 啊，我只要知道 x 平方长什么东西就好了，对吧？我只要知道 x 平方长怎么样，我就知道 cos 是怎么样。如果你从1看也是，我只要知道 x 平方，我就知道 cos 是什么。所以这题呢，你不需要再去解 x 是多少，你只要知道告诉人家说 x 平方是什么就好。所以我们要求
x 平方。知道 x 平方，我们知道全世界。好，我们来看 x 平方怎么求。一样哦，我们先把分母约掉，这里是2，所以呢，交叉相乘，4倍的 x 平方减去18等于5倍的 x 平方减去36，所以 x 平方等于多少？18出来了。所以 cos θ， 好，我们用，比如说我们用1好了，1看起来比较好算一点，数字比较简单。2乘上 x 平方是18，再减多少？减去9，再除以2x 平方36，减去9，36，好，分值27，分母36，93、27、94。好，这是94年学习题。OK。